Alan，我想请问，Smart 升级威士动力晶片后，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？ Smart 原厂的换挡顿挫、起步无力，一直是车主们诟病的问题。而威士动力晶片正是为了解决这些痛点而诞生。升级威士晶片后，车辆的基建效能全面优化，让动力输出更加线性顺畅，换挡顿挫感降低70%，引擎寿命更可延长30%。从此，红灯起步不再拖泥带水，变速时的顿挫感大幅减少，每一次驾驶都能感受更线性的动力。更重要的是，在市区行驶时，原本可能发生的换挡顿挫感、起步无力的问题大幅改善，让你告别停在路中间的尴尬场面。每一次油门踩下去，动力的流畅都像换了台新车一样。升级后，还有很多车友最关心的就是保养与使用方式是否需要改变，这点可以完全放心。基本上，升级后的车辆在保养与行驶习惯上与原厂设定几乎无异，无需担心。但唯一需要注意的行车方面，就是你的右脚。因为升级后的动力提升太过迷人，千万别不小心大脚症发作，一不留神就可能超速。威士国际顺畅有力 ，Peace。